上个世纪的冰箱看起来比现在的好用100倍。首先打开冰箱门，门上有一排放瓶瓶罐罐的空间，这不稀奇。下面这个小密封格可以用来放黄油，长密封格放些奶酪芝士的乳制品，密封防止串味。下面这个大格子可以放水果蔬菜，拉下来可以看得一目了然。这个箱子还可以直接拿下来，方便你补货，不用一直开着冰箱门。这还只是门上呢，进到冰箱里，首先格子是带滚轮的，超拉方便，拿里面的东西也不用把头伸进去找。别看冷冻层这小小一个，它的收纳格也是做成了抽屉式的，旁边还贴心的给你留了个冻冰块的空间，只需要拿起冰格倒过来，往里一推，冰块就掉到收纳盒里了，这不秒省2000块买制冰机的钱。还有这个来自1963年的老家伙，设计也有很多小巧思，里面的格子居然是旋转的，放满东西之后直接转出来拿，更是方便的没边了。隔层的高度也是有滑轨可以调整的，适应你要放进去的东西的高度。下面的抽屉式储藏格都是旋转的，再也不用怕有什么东西拿不到了，而且格子还能拿出来，方便你收纳。这么一对比，现在的冰箱突然变得有点死板了呢。